这是一个能让电商美工集体破防的网站，每天认识一个宝藏网站。第66期，今天讲它是真正拥有设计思维的 AI agent， 只需要一句话就能丝滑调用 Nano Banana Pro 给你生成一整套电商用途，不管是商品主图、活动海报还是场景展示图，它都能搞定。如果有细节不满意，它能直接把图片炸开，商品、文字、背景瞬间分层，你就可以随意移动，替换任何一个元素。更实用的是，它里面还藏了一个虚拟摄影棚，物品能像玩 3D 模型一样随意转动，不管是仰拍、俯拍还是局部大特写，一张图硬生生拽出几十个机位，就非常好用。